今天要介绍的地方是永靖，那它是在彰化园林下面一点点的地方。那讲到永靖，大家通常都不知道。那如果说是在园林或者是在田尾的附近，大家就说哦，是在那里啊。对。然后从台北呢开车大概是两个半小时的时间，如果说是坐高铁的话大概是多久？一下车就有乡下的味道。我们家是很中式传统的三合院，那这边写的颍川呢，就是在很久以前做诚信宗祠的标记，就是颍川堂。那姓黄的呢？江夏堂啊。欢迎我的阿公阿嬷。嗨，他们已经90几岁了，希望他们都可以健健康康、开开心心的。彰化这个厕所很神奇，据说我们家因为是在三合院头的位置，不能有马桶，所以我每次上厕所的话，就要跑到三合院尾巴的地方才能够上厕所。厕所就要走这里嘛，然后晚上这边又没有灯，是蛮可怕的。然后这里有很多水沟，所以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掉下去。我们家还有一个这个大概在民宿村才看得到的东西，早前还没有自来水之前啊。那个村子里面所有人那个饮用水或者洗衣服的人全部在这里，洗澡水里面用这个，这个井的水。对，然后后来慢慢演变到这痛苦，就比较方便，一压那个水就上来，那一样是地下水。今天中午我们来吃的这间是我三姑姑开的自助餐厅，那它是在社头这边。对，就是隐藏在田园中的一个自助餐店，它这里的菜色就是家常菜这样，就像在家里吃饭一样。阿嬷。好吃吗？好吃啊！这里还有田园红伞亭的感觉，就在田的中间呢。在我们永靖旁边呢，最有名的就是这个田尾乡的公路花园。公路花园这边呢，就是有在卖很多的盆栽。那这边也是可以骑脚踏车，租个脚踏车来这边慢慢的抹。你看，这彰化玉米一支40块，在台北一支要多少？公路花园这边呢有很多的拍照的景点哦，那我们等一下就会去来看波波茶啦。那之前呢在日韩都很红哦，我们现在在彰化这里也有咯。经常是一个人50，然后出去的时候会送一个多肉纸。这还好人没有到非常的多，可以趁还没有到真的爆红的时候赶快来一下。哎，这个一颗一颗圆圆的，摇一摇，好像抹茶丸子。这个人在自己拍照，他放弃他的摄影师。虽然它这边的波波草不像日韩那样的毛茸茸的样子，可是拍起来还是很可爱耶。那现在也是蛮多人的，所以他就是要找一些角度就可以拍到一些很像没有人的画面。那如果说有来拍照的话，那要记得就是不要留下垃圾，那我们一起好好保护这个环境。田尾的第二个景点，我们来到这个小夜懒人森林。那可惜老板说因为叶子都掉光了，没有太多的游客来，所以今天就提早关门了。这有老板的电话，下次要来前记得先打电话问老板有没有开门。刚刚那个没有开的小树懒人森林旁边，然后有一区也是很多枯树的地方，来看看这里好不好拍。这也没有那么整齐啊，所以就没有那种一整排的。但看来应该不少人因为那边没有开门，所以就选择来这边也来看看。这里虽然没有刚才那么整齐，但拍起来也算是蛮好拍的哈。那我觉得不错的是，他人没有那么多，不像那个我们去那落雨的时候，你看他人太多，根本就没有办法拍好。我发现我们走了这几个点啊，都可以看得到相同的人，对，不止一组、两组、三组，都是情侣。你有发现都是情侣吗？为什么？因为彰化就是适合来这边浪漫一日游的地方啊。那我们现在在公路花园旁边有一个那个绿野仙踪文创的地方，就是用货柜屋成的一个地方，就是绿野仙踪的那个。我是想要一个心脏，他想要变成一个真人有心脏的一个人。你看，他就是为了要有心脏，然后所以他拿着一个爱心，好可爱哦。这里就是一个货柜屋跟文创结合的一个市集，就是有很多货柜组成的，然后有一间一间的小轻食店这样。那它这边最有名的就是外面那边有一个大型的夹娃娃机跟二楼上面那边的干燥花的隧道。你去拍那个荡秋千，所有的网美不是都要在那荡秋千拍照吗？也是很美耶，难怪有一些少女就喜欢这种上桌一些上面拍照。这是我的师姑，她都常会带我来这边吃的一间肉圆店。看这价钱，肉圆一颗20块，一份两颗40块钱。好 Q 哦！来彰化吃到的肉圆就是不一样。好看、哦。我们现在来到极光森林这里。
这里呢，从园林开过来也只要15分钟，这边可以用餐啊，看夜景啊，然后还有一些帐篷可以拍照用的。外面还有个户外婚礼的场地，然后吃饭就是在这边边吃饭边看夜景，也太美了。这里真的好多帐篷和造景可以拍照。哇塞，好多帐篷！在这里竟然可以遇到我朋友，实在太神奇了。Hello， 嗨，你知道我们这里在哪里吗？我们在台北认识，然后就竟然在这彰化山上碰面，真的是深山上面，太巧了。